你若进了这道门，便回不了头了。
过了他，不妨先把这里翻个底儿朝天。那黑风怪赏了灵虚子一颗金丹，若是寻到此物，就算没白来一遭。今日若我杀了你，待会儿这人怪再下来，断然也是个死。有个毛脸子，放进来吧。真有不识祈祷的笨货。
久在樊笼里，复得返自然。路上可曾见到那些无主的孤魂？灵运不散，浮于空中。可惜你的葫芦不中用，我这葫芦又认主。哎呀，哎，我有一法，可超度孤魂，归权返真，与你必有帮助。这才像样，不能装天，却可渡人。荡去痴念，早入轮回。既成天命，自是无法回头。你我无非都是这茫茫天地间的蓬草，能往何处去呢？
明广谋，若是今日死在你手，帮我带句话给师父：肉眼凡夫求而不得神仙苦，半荣半枯，几人之事长生。人多少欢场，结局不都一样？人间多少欢场，结局不都一样。
凡皆苦。